好美啊。在山城这一天，能和你在这里吹吹风走一走，好舒服啊。是啊。哎，你有没有捉过虾？可有趣了。哎，看我找到什么了，你看，海螺。这里怎么会有海螺？看来这里曾是一片汪洋大海，谁成想海枯石烂，如今只剩下这只海螺，见证流失的沧海桑田。哎，我听人说，只要把这个海螺放到耳边，就可以听到大海的心声。灿良，灿良，你怎么穿成这个样子？今日是我生辰，怎么了？嗯，没怎么，就是不太习惯。多看看就习惯了。嗯，找我什么事儿？哦，我是来，我送给你的。给我的？漂亮的坠链，生辰礼物，地址记我。谢谢。行了，你们都出来吧。这是大伙一起凑钱买的。嗯，我会记得这个人情的，我很喜欢。三良，你就只喜欢坠链吗？啊，就是啊。送坠链的人我也喜欢。哇！哇！哇！去吧去吧，快去吧，要回来了，要回来了啊！走，玩的开心啊！玩去吧，别回来了。
小子福气是真大。干什么？我就是想买给你了，正好。好嘞，谢谢谢谢。走，带你去个地方。用心心事都宛如秋雨，这些是百姓们的祈愿，他们相信风吹过的时候会把他们的愿望带到天上去，神灵会满足他们的愿望。那我们也写一幅吧。好，谢谢。爱恨尽是孤灼心，曾伤过却今夕何夕，谢谢。不客气。花这儿吧。哎，不应该是不问人间事，忘记过此生吗？你干嘛改人家诗人的名字？可我觉得望月二字比忘机二字要高明百倍呢。这才让染红素衣似代价的浮影，我仍是你，仍是你，我真希望忘了一切，与你共度此生。哎，郡主好，您二位大驾光临，本小店真是蓬荜生辉啊！上面是高金护链，下边是首饰，您二位可以随便选选。嗯，真没想到，沧海桑田，数世变迁。我们经历过这么多事，还能在一起。你说的也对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也经历了这么多事，还能在一起，真的是幸运。当年一起在书院求学的那些同窗，他们的孩子都应该为人父母了吧？等以后我们孩子长大了，我要送到学院来读书。我在想，一个孩子太孤单了，我们要生很多孩子，让他们一起上学。颜月，我发现你做了魔君之后越来越肆意妄为了。我是天地之子，从小便被教育要以天地的职责为先，现在回想起来，只有在魔界才是为我自己而活。我也是，在我还不知道自己是凤凰的时候，就已经为那些莫名其妙的预言付出了代价。所以，我倒宁愿自己是普通人。不对，现在不想当普通人了，不然这样，我们永远都遇不上。